好，那么 SVD 啊，其实就是做了这样一件事儿。那么咱们光通过这个式子啊，可能看起来不是特别直观。咱们举这样一个简单的小例子啊，在这里啊，咱们先是有这样一个矩阵吧。这个矩阵呢，它就是说它的一个对于它的一个，我们看吧，这有一个 titles 里边呢，它有 T1、T2 一直到 T9，代表着9种不同的标题。然后左边呢，它就是说有一些不同的一个东西吧。或者说不同的一个单词吧，就是说，假设说是一个新闻出现的一个单词吧，新闻当中出现的一个词，它在哪些 title 当中出现了？比方说 book 这个词在 title 3和 title 4当中出现了，咱们就标上一个1。假设说这个 rich 在 title 6中出现了，咱们就给它标上2。出现一次咱们标1，出现2次咱们就标2。这个就是一个矩阵，这个矩阵当中呢，它的一个行就是它的一个单词，每个单词在不同的一个 title 里边出现的一个字数是多大的。那么这不就是一个矩阵吗？这个矩阵咱们接下来是不是也可以进行一个 SVD 分解啊？分解完之后，咱们就得到了一个 U， 得到了一个 S， 得到了一个 V。这个 U、S、V 分别表达一层什么样的含义呢？其实来说啊，这个含义需要大家自己来猜一猜。因为来说啊，就是说，跟 PCA 似的，这个 PCA 是不是说咱们变换完这个东西啊，不太好解释啊？对于 SVD 来说也是一样的，这个东西啊，其实解释起来也是需要大家来猜一猜的。咱们来看啊，对于这个对角阵来说，对角阵里边我们看这有3个值吧，我怎么可以挡上呢？有这个 3.9， 还有 2.6， 还有 2.0。那是不是说第一个值对应的一个向量它比较重要啊？第一个值对应哪个向量？对应这个向量吧。所以说咱们这个向量相对来说是比较重要的。咱们先来看最主要的那个方向，它表达了一层什么样的含义？首先来说啊，这个 book 这个词它等于 0.5，0.15是什么意思啊？咱们来猜一猜啊。0.15是说它在 T3 和 T4当中都出现了一次，那是说它出现的一个频率比较低吗？咱们再往下看啊，假设说这有一个 0.74，这是 investing 在这儿呢，它出现的次数比较多，所以说它这个值比较大吧。那么对于这个这个 DIDES 呢，它等于 0.24， 咱们来看，它也是出现2次。我找一个出现3次的，这块一个 rich， 咱们来看 rich 是出现3次的吧，它是稍微比这个 book 大一些。所以说呢，在这里啊，咱们可以通过第一个向量，它表达了这可能是这样一层含义，就是说咱们不同的一个 title 出现的一个频率大概的一个分布的情况是长什么样子的。那么对于这个 title 来说啊，也是一样的，咱们第一个向量对应哪个 title 啊？对应着这个向量吧。所以说呢，在这里咱们就可以看一下，比方说我举个，咱们看谁呢？咱们来看 T6吧，这个比较大。T6是不是说它里边有一共出现了多少种单词啊？1种、2种、3种、5种，它只出现了5种，标上一个5。再看看 T7吧 ，T7它只出现了3种。T8呢 ？T8只出现了3种，是不是说也好像有这样一层含义啊？在 title 当中，咱们这个矩阵啊，也是好像相当于咱们的一个每个 title 当中出现了多少不同的单词的一个个数吧。那么这个就是说 SVD 分解完之后呢，咱们可以得到一层比较隐含的含义。这层隐含的含义呢，帮咱们分析了一下原始的矩阵当中所存在的一些主要的信息啊。咱们可以把这个主要的变换方向给它找出来。那么这里啊，咱们再举一个更直观的例子啊，就是说咱们的一个推荐系统啊，是用 SVD。咱们如果说用 SVD 做一个非常简易的推荐系统，咱们该怎么样去做呢？这里啊，假设说咱们现在这么说吧，就是说咱们现在有 user 和 item， 咱们这个1、2、3、4，我们看这些1、2、3、4，它是表达的是一个 item， 就是有6个物品吧。然后呢，横着的这个本啊、Tom 啊、John 啊、Fred 啊，它表达的是4个用户。然后呢，这4个用户啊，对这6个 item 分别进行了一次评分吧。比如说这个本对第一个 item， 它给它打了5分，对第2个打了5分，第3个打了5分，打0分啊，不是说它分特别低，而是说它还没有用过这个东西啊，它没买过这个东西，它不知道是什么，所以说用0给它代替了。这现在咱们是不是就构造成了一个 user 跟 item 的一个矩阵了？有了这个矩阵之后呢，咱们还是同样的操作，我可以对它进行一次 SVD 吧，就是说我找一找什么样的3个矩阵相乘，能够得出来咱们这样一个原始的一个咱们的一个 user 跟 item 组成的一个大矩阵吧。
那么咱们来看一下，就是说现在分解完了，假设说啊，我现在不管它有多少个分解完，能有多少个特征向量，假设说我让这个 r 值是等于2的，就是说我现在就想我找2个最重要的特征。为什么说是找2个呢？因为一会儿咱们要画个图，咱们要画2维的图，你找3个我就不好画这个图了。所以说这里呢，咱们先让这个 r 等于2，咱们先去找出来2个比较重要的两个维度比较重要的。那么对于这个 u 矩阵和这个 v 矩阵来说，首先这个 u 它是一个6乘上2的，然后呢这个 v 来说它是一个4乘上2的。我们先从这个来看啊，就是说一个6乘2和一个4乘2，它跟咱们的 user 跟 item 有什么关系啊？咱们先来找一下这个对应关系。咱们 item 有几个 ？item 有6个吧？那是不是说这个 u 矩阵表达的是一层 item 之间的关系啊？那这个 v 呢，它是4乘2的，哎，跟咱们 user 的个数是一样的。那是不是说这个 v 矩阵啊，它表达是 user 之间的一个关系呢？咱们通过一个图来表示一下。在这里啊，我分别把这个咱们不同的人啊，给它画成了一个方框和这个菱形。对于这个方框来说啊，我们看有几个方框，1个、2个、3个、4个。那么方框表达的含义啊，其实就是这个 v 矩阵嘛。因为 v 矩阵当中有4个，我们可以把这个2啊，相当于是2个特征吧，或者说是2个维度。一会儿在咱们坐标系当中，我们看这是坐标系当中嘛，它是有2个维度嘛。这2个维度，比方说一个 x 吧。和一个 y， 那么乘上这个2呢，就表示 x、y 这2个维度。然后呢，对于 u 这个来说，它是一个6乘上2的吧？6乘上2是不是说相当于啊？咱们得到了6个东西吧？我们看什么是6个呢？菱形有几个？1、2、3、4、5、6，是不是说咱们菱形也得到了6个？那么菱形是什么意思啊？菱形就好像相当于物体之间的一个分布的规则，那么方框呢，相当于是咱们用户之间的一个分布的规则。这里啊，咱们就可以来看一下。对于用户来说呢，我们可以找一下。哎呀，假设来说，我现在想找一下。就是说推荐系统它是怎么做的？首先来说，一个用户进来了，这个用户，比方说这个方框1，哎，它是一个历史用户，他的购物车里有买了很多的东西。然后呢，这个方框2来了，方框2来之后啊，他也买过一些东西，他的购物车是这个样子。然后我现在想啊，像这个用户2，他推荐一些他可能会买的东西，那是不是说我现在去查一下这个用户2他的购物习惯跟谁相似啊？假设说我查完了用户2这个购物习惯跟1相似，那我就可以在1的购物车里边找一找哪些1买过的东西2还没买过，那么这些东西呢，可能2就是需要的，我再把这个东西推荐给2，是不是就可以了？那么这里呢，咱们来看一下谁和谁比较相近啊？这个本和这个 Fred， 他俩这个人啊，做的比较近吧？我们看他俩，就是说咱们可以定一种相似性的标零，用这个咱们欧式距离，也可以用这个余弦值。比方说，我算他们跟这个 x 轴之间的一个夹角，或者说算什么样的夹角都是可以的。咱们可以啊自己定义一个相似度的度量的公式。然后呢，咱们就来看一下这个本和 Fred， 他们是不是有一些相似？这个本呢，它是在这个地方，然后呢，这个 Fred 它在这个地方。首先来说呢，本对第一个评5分 ，Fred 也评5分；本对第2个评了5分，Fred 评4分，好像也可以；本对第3个评了3分，这个 Fred 评了3分。然后呢，后面2个都是5分，都是5分，也都可以的。然后啊，咱们来看啊，就是说这个例子还举得不太恰当。这个 Fred 他对这个第4个物品评了3分，那是不是说这个本如果说我让他推荐商品？那好像推荐4不太合适啊，因为它是个低分的。那么假设说这个 Fred 他对这个第4个物体评了5分呢？假设说他评了5分，这个本还没有进行买这个商品，那是不是说我就可以给这个本推荐当前的第4个商品了？咱们就可以做这样一个事儿。那么这个是对咱们的一个。这个就是说，这个 user 之间，咱们可以去算它的一个相似性。那么对这个 item 之间啊，其实咱们也可以算这样一个东西。比如说，咱们看啊，这个，对于这个菱形来说 ，S5 和 S6离得也是比较近吧 ？S5 和 S6这2个，我们看它的一个评分，所有人对它的评分啊，都是还算比较高的吧？所以说，它俩离着是比较近一些的。
那么这个就是说，咱们可以通过一个 SVD 分解，然后呢，咱们找出来这个 user 跟 item，user 跟 user 之间的关系 ，item 跟 item 之间的关矩阵，咱们可以通过这个 U 矩阵和这个 V 矩阵把这2层含义给它找出来。这里呢，为了咱们表达这个方式所以说我取了只取了前2个比较重要的一个比较重要的维度吧，相当于是选择2个方向，这2个方向呢是比较重要的，因为这2个方向呢对应的一个特征值它是比较大的。那么现在来说假设说我现在有了一个新用户叫做 Bob， 然后呢这个 Bob 现在也是有了一个评分，我说我要对他就是说给他推荐一些东西吧，对他进行一个销售，那么怎么办呢？首先咱们还是这里就直接把公式给大家放出来了。这个公式的意思就是说我需要先把这个 Bob 这个东西转换成一个向量，转换成一个向量之后呢，我先去乘上这样一个 U 矩阵，再乘上一个 S 矩阵的再乘上这样一个 S 矩阵，然后呢，最终我就可以得到 Bob 的一个分值了。我们看它是一个1乘2的吧，那么把 Bob 的这个东西我们同样映射到咱们当前的下面这个图，同样的映射到咱们的一个刚才咱们做的这个2维图当中，我们是不是也可以算一下这个 Bob 离谁比较近呢？比方说我用用余弦正弦或者是用一些欧式距离等等用任何的衡量标准都可以去算一下这个 Bob 离谁比较近，呢，我就可以给他去推荐一些东西了。假设说我现在对这个 Bob， 我们看它的一个评分向量，那么找出来相似用户，它的相似用户是这个本吗？它离这个本最近。那么如果说本呢，它看了一些东西，本对这个评分它是比较高的，那我肯定优先推荐评分高的，然后呢，其次推荐这个评分比较低的吧。这个是咱们推荐的一个策略。那么 SVD 其实在咱们的推荐系统或者是在咱们一个图像压缩这方面是用的特别多的这里给大家举了这样一个非常简单的小例子，方便大家先理解一下这个 SVD 它可以做了一件什么样的事儿。